怜悯人的第一条就是你要尽量了解人，尽量了解人，预备心了解人，这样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就可以进得更好，更不需要有争执的地步。那第二方面，不要假设，千万不要假设别人是怀恶意的。我们许多时候呢，不能不防人，但我们也不能不害，我们不可害人，却不可不防人。所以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虽然如此呢，防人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就加了很多的预设，把好人当作坏人来防。那一个从来不防人的人是常常吃亏的。我这两天前又大吃一次亏，你要不要听故事呢？我想要节省钱，所以我就从飞机场坐轻快铁到吉隆坡，到了市中心再换那个这个什么那个火车到靠近旅馆的地方，然后再拉行李到旅馆，这样可以节省一些的钱。那么结果呢，一坐火车或者快要下车的时候，忽然一些人到我前面来，忽然间有东西丢了，他们就在下面拿，有一个人一直拿，就一直抓着脚，好像他的铜钱掉到我的裤脚一样，我就飞开了弄了，根本都没有嘛，他还一直抓住我的脚。我不知道他们原来有恶意，站在他们站在注意脚，我也在注意脚的时候，我这里600块美金就给人家拿去了。我刚好在那个以前好像知道说这里放东西危险，快快把 passport 放在后面，所以感谢上帝 passport 没有被拿去，结果是文胜弟兄的 passport 给人家拿去。我不是说他戴罪羔羊，我不是这样子，防了一个，结果另外一个人还没有办法防到。那么呢，我不知道，等到我去，哎， passport 还在，感谢主。后来就说，哎，糟糕，我一些钱不见了，原来他们故意分散我的注意力。所以如果你们到吉隆坡，如果坐的是那个这个怎么叫做什么地，他们不是地下铁，是空架铁、啊、是天空中的架的架 高架铁，那你要注意有人丢东西铜钱在那脚，我下一次我想踢他的脸一下，但夫人不想，不够怜悯他。是害人之心不可无，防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